老吴，我给你找帮手来了。别爸爸来了，我可不傻了。他种地哈，种了老长时间了，到现在还没栽完呢。我这看今天就有雨，然后正好我老爸老妈来了，我说咱们赶紧去跟他整一整吧。我哥这是主力啊，要不然的话呀，估计今年吃你种这个菜也是费劲了，长不出来了。妈，你能干啥的啊？你还哪搞的？你能干呢？我刨草，刨草啊！咱们俩刨草。我爸82，我妈80，你看，哎，都来帮你来了啊！这就是非得是迷恋上这个种地了啊！这最近呢，我看这个就是评论区里也有很多人说我，他说海亮你别太强势了，你老公愿意种就让他种啊，愿意买房子过田园生活，就是买个农村小房你就给他买。说实话啊，我也不是说的真的就是那么强势，就心疼这个钱呢，他也不是，我就觉得没有用。咱说，你说买它干啥呀？这个租就3000块钱，还带1亩多地儿。然后他呢，他以前没种过地啊，他就觉得种地可新鲜了这件事儿，这2天就累趴下了，快整不动了。你说要是买一个，第2年他怎么办？他还能愿意种吗？我估计是不能啊。所以说呢，我觉得这样挺好，买还挺贵，完事儿呢。他没有产权，他能有产权吗？那玩意儿不能过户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呢，实际上我还是想让这个咱家老吴啊，快点还得回去，因为啥呀？你这种地它也不是常事儿，你拿它当休闲娱乐行，偶尔来一次行。那你说这我们俩才52，虚数52，这就养老了，那能行吗？对不对？你这才多大年龄啊？你们还是这么奋斗的年龄。我现在我在干啥呢？你说我在家天天拍视频直播，那也不是玩儿，那也是在网上做小生意嘛，所以我还得把它往回整。然后每周呢来个1-2趟，我觉得挺好了啊，休闲休闲，上这个农村来呼吸呼吸新鲜空气，这就挺好了，是不是？得下雨了，快点干呐，要不然看不完了。